哎，美女，怎么了？请问这附近哪里有厕所吗？你找男厕所还是女厕所？我当然找男厕所了。男厕所在女厕所旁边呢。那女厕所在哪里啊？呀，这个变态居然找女厕所，变态！亲爱的，今天让你享受一下皇上的待遇。启禀皇上，臣妾今天看上一个4000块的包包，请皇上恩准。皇上驾崩了。是谁哼唱着古曲，夹杂一点点委屈，提笔刻画一句句，谱写着旋律，英雄末路的。哎呀，今天我又买彩票了，朋友们，当我刮开彩票的一瞬间，我咕咚给老天爷跪下来，我谢谢老天爷，太危险了，太危险了呀，差点我就成了万恶的高富帅呀。你们都有老公了吗？我是别人老公养着我，都不用担责任。赶紧出去找工作去！你看我老公也不养你了，信吗？你是个骗子！我要知道，你是这么不负责任的女人，说啥我也不让你得到我。花瓣颜色好，阿妹更娇羞，看那春水流流过小桥头，风吹歌声飘飘过。辣椒，你不要生气了嘛，我跟你学狗叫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我学狗叫好不好？好好好好。狗叫不是这样的，狗叫不是这样的。我再给你编个魔术好不好？好，让你忘记你是狗。我不是狗啊。看这就忘了吧。那个问题啊，就是男女之间到底有没有纯友谊？我觉得是有的。你就想一个办法，就跟他结婚。哇，就几年之后你发现太纯洁了，明到什么程度啊，就是你穿成透明站到他面前，他都可以当你是透明。你知道我对你不仅仅是心，眼中却没有我想要的答案，这样若即若离让我。当别人在我面前秀恩爱的时候，其实我真的没有被虐到，嘴上说着好羡慕你们呢，好幸福啊，其实我就说给他们乐呵乐，一个人不也挺好的吗？就这些年哦，能虐着我的只有钱。没吧，你知道现在尤其你给那年轻小姑娘送快件啊，她早上不接电话不起床啊，那都爱睡懒觉啊，光光凿门听不见。我那天一着急，嗯，我从窗户飞进去了。哎啊，你胆儿太大了，把快递我就放到床头柜了。哎，要放这地方。后来我想，我就发个信息，我就走吧。那你就赶紧走啊！后来就不行，怎么了？他是盗妇。哎，那怎么办？哎，别睡了，还扒拉人家。哎，醒醒！哎，还我是谁？调皮！哎，哼，睡觉都不盖被子，太阳都晒屁屁了。不！睡觉没盖被子啊？你扒拉人家呀？他得给我钱呀、啊！废话，他不抽你吗？抽了，抽的啪啪的，我该挨抽你这就。我一个超人，我拘留，你知道？这事传出去，我是维护世界和平的，你拘。你说嘴巴嘟嘟，我嘟嘟嘟嘟嘟，嘟一下等你回来呀。你说嘴巴嘟嘟，我嘟嘟嘟。谁哼唱着古曲，夹杂一点点委屈，提笔刻画一句句，谱写着旋律，英雄末路的悲剧。
思念出个情难续，一恨千古，一别如雨，一人随风去。